环球大战线深入世界最前线，全球各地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叶思敏，先欢迎来宾钱立伟、孙大千、孙委员。大家好，台大哲学系教授苑举正老师，思敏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资深媒体人彭华干，华干哥，思敏好，大家晚安。好，观众朋友，今天节目一开始，今天的大主轴，赶快来关心到是北京已经正式宣布不会买美国的大豆了，川普可着急了，这一次他施压全球，希望来救救他。到底接下来会怎么发展？赶快来看到今天的3个火线话题。第一个，北京在宣布不买大豆之后，现在川普可紧张了，到处要去卖美国的大豆，到处在做兜售。首先，他向这个才跟印度课征50%的这个高关税的印度这个国家去求救，结果印度看起来似乎是没有要理他。另外一方面，再来就是阿根廷了，也反手砍了美国一刀，要卖高粱给中国。美国的农业会不会彻底的被边缘化呢？今天会做解答。第二个题目，政府关门了，现在很难被补贴了，那美国农民怎么办呢？川普本来是想要逼民主党的，所以做这个政府关门的动作，结果现在看起来是害惨了自己的农民了，是不是就是自断手脚呢？最后今天也会来关心了，针对这一场大豆战，北京回了冷冷的一句：“你先取消你不合理的关税吧。”接下来，川普要拿什么筹码来换回中国买自己美国的大豆呢？今天都会一次的来做解读。我们先来看到最新消息，确实美国的大豆危机迫在眉睫，因为北京在宣布了暂停采购美国大豆之后，美国的整个农业体系现在可以说是陷入了海啸级的一个大震荡。川普现在呢，赶快向多个国家四处兜售自己的大豆，哪些国家？赶快来看到。首先包括了印度，包括了越南、孟加拉、非洲的奈及利亚等等，都成为美国施压的对象了。但是在这个时候啊，印度之前一直跟美国处得不好，在近期的关系非常的紧张，因为他对他课征50%的高关税。印度的智库直接跟莫迪喊话了，说：“别跟美国买吧，在这个时候，我们应该要转向东看才对啊，出口对中国来增加我们的彼此的贸易量。”不仅是大豆现在出问题了，阿根廷这个国家在背后也砍了美国一大刀。阿根廷做了什么事情？他宣布10月份开始会提高自己在高粱的出口的标准，把它做得更好，以增加跟中国大陆的出口关系。我们先来看到，光是今年1到8月，阿根廷出口高粱123万吨当中，竟然有122万吨都留给中国市场，几乎就是全部卖给中国了。要知道，这个高粱对于美国来说，过去在农业产业里面来说是非常重要的。过去10年，美国几乎垄断了中国的高粱市场，供应量最高一度是达到了90%，如今阿根廷是一脚把美国踹开，美国的农业恐怕这一回是雪上加霜了。今天节目一开始，赶快请教苑老师怎么看？现在川普到处在兜售自己的这个大豆，是否证明无法失去中国市场？还找上了印度，然后在背后阿根廷还砍了他一刀。川普想要分散风险，市场似乎看起来就是个笑话。美国农业是否被彻底的边缘化呢？接下来苑老师怎么看？中国是一个农产品的进口大国，尤其是进口美国的农产品。为什么大家看到这个数字比例？中国可耕作的土地，以及的话它的人口的数量，还有一个相较于美国、巴西、阿根廷这些人口少但是地肥沃又很大的国家里面，这个大豆会变成今天这个题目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因。首先，第一个在商言商，做生意完全是看买卖。那美国现在川普的话呢，莫名其妙乱加关税的结果，通通都加他所谓的对等关税。这个结果的话呢，对于中国来讲，马上要未雨绸缪，因为大豆作为黄豆、小麦、玉米中的第一位，对于中国来讲，我们每个人都喝豆浆，我们每一个人都吃大豆，我们大豆又可以给畜生吃，大豆又可以给人做豆浆吃、做豆腐吃，对中国来讲特别重要。所以说呢，你只要哪里有便宜就买哪里的大豆。现在大豆的话呢，这个最重要的是从巴西进口，这是第一个重要的原因。第二个的话呢，有很多国家像阿根廷啊，或者说是这个巴西啊，他们完全针对于美国的关税政策做出反制，因为这些国家他们也是
进行了农产品的尽量对外出口。原来中国跟美国进口了非常多的大豆的主要原因是为了平衡的贸易逆差。那你现在贸易现在产生这种结果没有办法平衡的时候，那对不起，只好是换的比较便宜的。所以阿根廷借这个机会马上取消了大豆出口的税额。那么中国本身来讲，抢了10船的阿根廷的大豆，另外有70%是改从巴西进口。对于美国来讲的话呢，这个可麻烦了，因为美国的大豆产农，他们本身来讲，无论是贷款也好，播种也好，租这个他们的农具机也好，就是说现在到目前为止，每吨的大豆损失的话，就要损失150块美金以上。在这种数字底下的话呢，以美国现有的制度，很多中西部的农民大豆卖不出去，不是烂在地下，就是直接抱怨这个川普策略。然后第三个，我要强调，农业的本质对于川普来讲是一个大坏的消息，因为农业进口的话呢，一定要经过一个检查，无论是农药上的检查还是基因的检查，都需要非常严密检查。换而言之，这里消息已经说明了，在大陆本身改换从巴西或者阿根廷或者其他国家进口大豆的时候，已经改了非常长的时间，只是没有让美国知道而已。美国现在还傻傻的认为说关税有用，有用的结果产生这样的下场，这个下场所导致的结果就是在很长一段时间，整个美国的大豆会失去中国的市场，这就是结论。好，大豆的损失现在初估起来，来自于共和党议员的初估哦，恐怕达到了数十亿美元。现在美国自己非常的头痛，尤其川普很重要的铁票仓全部都是来自于农业，所以他现在真的是卖不出去了，只好想办法怎么做呢？接下来他就是开始兜售嘛。那兜售之外，这是一个方法，另外一件事情就是他希望能够补助这些农民。但是现在眼前的问题是什么？美国现在政府关门农业部没有办法。连最基本的贷款都给不起，是要怎么补助呢？华尔街日报跟这个路透也在这边做披露了。川普现在正在想办法，希望能够考虑至少100亿美元的紧急援助计划，真的给得出来吗？还是就打倒了美国原本的农业铁票仓？是不是本来是要弄民主党的，现在害到自己了，还害到自己重要的选民？干哥怎么看？好了，川普态度那么强硬我跟你讲哈，但是现在他有一个，就是说有一个不是在我们的思考里面的一个招数他是怎样知道？他就绕过国会，因为反正现在政府停摆嘛，对不对？那国会现在最快要14号才开会那我们就透过什么叫做商品信贷公司 CCC， 那是专门是帮农业补贴农民的一个公司，我就绕过国会我就私底下先给这个农民补贴对不对？可是我可以告诉你你先给的话，那你要什么时候才能够拿到钱？不是今年拿不到钱。我已经答应给你补贴了，可是问题是你今年可能拿不到钱。我跟各位讲，农民不能够现在拿不到钱，因为他们的，老实讲一句，农民的收益就是他们完全看天吃饭的。如果大豆在今年底卖不掉，你连带其他的这些农产品也一样卖不掉，这样子他们的生计就会断了，因为他们都靠贷款在活的。如果说你今天你付不出贷款的话，那你怎么办呢？这就是最直接而间接的冲击，就到了农民的身上了。所以从现在的初估来讲，是100到150亿美金的补贴才可以让他们渡过难关。但事实上，他们说现在已经恐怕到2025年底。我跟你讲，他说如果在关税跟稀土的争议上，如果没有办法得到解决的话，农民最高的最后补贴可能会达到400亿的美金，那其实是整个面向来看，不是光是只有大豆而已，它的冲击就有这么大。400亿美金，400亿美金等于是台湾的国防预算1年对吓死人了。光在补贴上面就花这么多钱，那你今天为什么不在关税跟贸易领域这种不合理的对等关税，对中国就要采取55%的关税？你好好川习会的时候拿出来谈嘛，对不对？很简单，美国豆农怎么说？30年来从来没有中国到现在已经11月，快要接近11月，而没有订单给我们。然后那个在那个荷兰的那个大公司，荷兰的农业机具的巨头凯斯纽集团的那个执行长他就讲了，他说：“我告诉你，如果说美国大豆没有去处的话，我们荷兰的农机具大概也卖不出去。这个中国跟那个美国之间的
这个贸易战竟然会牵扯到荷兰的农机公司，对为什么？就没有人跟我买牵引机跟农耕机啊，对不对？我们是最大，我们是世界直牛耳的公司。他说：“我跟你讲，我们的贸易大概有60%操纵在中国的市场手上，所以这个影响非常的巨大。那你现在到底要不要达成协议？那其实习近平就在想啊，你自己先屈服。如果你川普你不先屈服的话，我就是不下订单。你知道川普现在私底下为什么不屈服吗？他找了几个国家，你想都想不到，找了10几个国家。第一个印度大家都知道，他还找了马来西亚、孟加拉，然后什么厄瓜多尔、埃及，他等找了需要大豆的，他全部找一轮了。然后你知道美国那个农业主席他讲一句实在话，他说这些国家加起来不到中国的一半，你没有办法找到下一个中国的市场，这是贸易的现实。而美国农民需要活下去，那你怎么办？所以我认为说，在这次到月底的川习会上面，势必要对这件事情要有一个非常积极的解决方案，不然的话，美国农民到了明年还是一样要遭遇到同样的困扰。对，这一场大豆战不只是害到美国农民，刚刚也提到了嘛，这个相关的全球的跟农业相关的这些设备商，包括荷兰的这些厂商，都会一起受到非常严重的影响。那接下来的关键就是接下来美国怎么去跟中国谈了，尤其是接下来要关注的就是10月底接下来的川习会上面，会不会川普可以就这个大豆议题跟中国达成一些和解呢？那贝森特在这个时候出来喊话，他说：“这个美中之间啊，接下来会有重大的突破，好像要似乎营造一种比较和解的气氛。当然了，现在北京也有了最新回应，他给的回应就是非常的冷静。他说，是否接下来中方会恢复采购，一切取决于美国你是否取消你的不合理的关税。委员怎么看？川普接下来会用什么样的条件求中国把大豆给买回来？”我觉得我们中国人哦，大概是世界上食用或者是使用大豆的数量最高的国家了。那么，所以其实我看到一个数据哦，就中国大陆每一年哦，它在全世界需要这个各地进口的大豆的量大概是1.3亿吨，一年要1.3亿吨哦。那么占了多少呢？占了全球大豆产量的61%。就全世界生产大豆的61%都几乎进口到中国大陆，当然包含中国大陆自己生产的哦。所以中国大陆一年需要1.3亿吨哦。那么美国去年有45%的大豆出口的主要的市场都是中国大陆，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为什么这一次的这个大豆战哦会让美国感受到如此沉重的压力的关键就在这里。那么我们看到美国现在施压给，比如说刚才干哥讲到了好多国家，什么奈及利亚啦，什么非洲的国家哦，亚洲的国家，讲到什么越南，讲孟加拉，这些国家并不是像中国人长期以来是主要会食用或使用大豆的，所以你施压给他们有什么用呢？我光讲一个例子就好了。孟加拉，他施压给孟加拉，我也觉得很奇妙。孟加拉已经被他整得也够惨了哦。孟加拉也不是一个很有钱的国家，你去逼他买什么大豆啊？然后呢，施压给他，他拼了老命买大豆，买了多少呢？买了40万吨，增加了40万吨。可是各位要注意哦，我刚刚讲的数据哦，他中国一年需要1.3亿吨。40万吨算什么？对，杯水车薪。美国45%的大豆，相较于那个40万吨，简直就是无法比拟啊，你知道吗？所以对做美国的大豆农来说，他们完全无法感受到说这对他们到底有什么样具体的帮助。所以最近看到很多视频在访问那个美国的大豆农，他们都在讲，他们唯一期待就在等10月底、11月的订单了。如果10月底、11月还有订单下来，他们囤在仓库里的大豆还有一个地方可以这个出口出去。如果不行，他们就今年就真的血本无归了。大家随便在视频上滑就可以看到很多大豆农出来给你哭啊。他说：“我背后种的大豆是我这个今年种的最好的一批，这是我的心血，但是我现在只能够通通把它这个销毁掉，因为我卖不掉。”所以其实这一次这个中国大陆对美国的大豆战呢，当然是大获全胜哦。那当然最主要的原因，我记得在节目里我很早就讲过，美中如果发生贸易战，死得最惨的不会是中国，因为大家可以盘点一下，就中国到底需要美国什么，美国需要中国什么，你一做对比就可以知道说，其实美国能够对付中国的，在科技战卡他脖子，可中国大陆在 DUV 在晶片的生产上已经有过突围了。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反过来看哦，美国大量的像农民各式各样的商品都是卖到中国大陆去的，
所以一旦中国大陆切断了这个供给或者切断了购买，对美国来说就是灾情惨重了。所以现在就等着看，在这一次接下来的中美贸易谈判，包含在 APEC， 如果这个习近平可以跟川普碰到面，那么他们究竟会不会在这件事情上达成另外一个共识？所以从这一点就可以看得出来，其实北京政府早就准备好了工具箱了。这个工具箱从这个稀土一路走到大豆，可能接下来就像刚才这个大家所提到的高粱，这是另外一个重点了。美国的高粱不卖到中国大陆去，它卖到哪里呢？就高粱是几乎是中国大陆是一个最大的市场。对，如果中国大陆从大豆战再打到高粱战，这样一路打下去的话，那么接下来这对美国的这个中西部的农民来说，恐怕就是一个非常重大的灾难了。那么就要看川普要不要做出让步了。好，谢谢委员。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线。接下来特别关心到的是川普最新祭出的这个商船战哦，我们要来看到的是他针对于中国大陆的船只要征收港口费，恐怕掀起的不只是在船站上面，是整个全球的物流会全面的成本一起飙高，美国也会引发非常严重的通膨。今天一起来看，首先看到3个火线话题，请嘉宾来帮我们做解答。第一个，川普要疯狂的说他要征收他针对中国的商船要来征收30倍的港口费，到底是惩罚中国，还是接下来美国的物流跟零售业自己会受到严重的冲击呢？尤其是现在包括了在关税上面，包括了衣服、家电会全面的涨价，现在做了一个初步的估计，美国的家庭每个月得多花270美元，害惨了自己的人民啊！再来看到的是通膨，还有经济的停滞，恐怕会引爆的是全面性的通膨。逼近美国会不会被川普的关税战自己给逼下悬崖呢？赶快来看到最新消息。紧接着就是10月14号这一天非常的关键，因为川普会在这一天正式的对所有在大陆建造的船舶开征高额的港口费。刚刚说了，一口气暴涨到原本的30倍，这是港口接下来会有的附加费。但是要注意了，是不是真的就是会害到美国自己呢？因为美国的进口商品有80%全部都是靠着远洋运输来做船舶的运输的，所以到时候恐怕是对自己的影响会是最大的。专家也特别做了一个估计哦，现在不只是这些物流成本会增加，包括了航运业者也会承受很大的压力。明年全球10大航运业者的公司损失金额32亿美元，这当中特别关注到中国远洋海运集团自己也得承受15.3亿美元的一个资金哦，看似中国被重击，但是要知道哦，现在目前在全球的船只几乎都是中国来做建造的。去年美国自己只生产了10艘，中国大陆建造了1000艘哦。法国的达菲和其他的这些航运巨头早就已经都是使用中国的船只了，没有中国船只，那美国接下来拿什么来做运送呢？节目一开始请教苑老师怎么看川普课征的这个高额的港口费，到底能不能打击到中国的造船业，还是自己先伤害到自己呢？老师怎么看？10月14号的这个消息剩没几天了哈，这个消息老是传了很久。川普做这个疯狂的举动，这个目的是为了要重建美国的船业啊，就是这个叫 Masca Make America Shipbuilding Great Again。他这个做法的话呢，只见树不见林啊，只看表面不看实质啊。他就说是凡是进了美国的运送的船只，只要是中国造的，就加征40%，这个成本要提高40%。然后呢，就是如果说其他外国船的话呢，比如说法国船开了法国的货轮开了中国的制造的船啊，成本要加高15%。听起来很简单，但是据估计。就中国来讲，一艘船轻轻松松，一艘货柜轮就轻轻松到达20万吨的时候，就要每一次进口就要加1000万美金。如果5次的时候呢，就高达1475，一年5次。那这个数字的话呢，如果否则就不准装卸。否则不能装卸，然后原则上的计算的结果好，我跟你讲就这个非常好笑，因为第一个的话呢，他要打击中国造船业，但是他根本不可能，因为现在全世界有70%的船，各类型的船，
包含天然气运送的船都是由中国承包的。你现在的话呢，就是结果是什么呢？结果是逼的这些人都没有办法，这些人用这些船都不可能在美国的港口靠，因为没有人愿意，因为大家知道海洋的运送，基本上海运就是为了图个成本低嘛，怎么哪里有说就你要否则大家就火车就行了，对不对？啊，所以第一个情况它是不可能做成的事情。然后第二个的话呢，要鼓励美国造船业的结果是什么呢？结果是缓不济急，因为美国一年只生产到不到10艘，美国根本就没有造船业啊。然后川普会发觉说，美国没有造船业，导致美国现在连军事上都受到很大的威胁，也没有材料，也没有工人，也没有造船业，所以在这种情况下，他就是说下猛药来治这种情况。然后呢，这个情况缓不济急，里面唯一出现的最大的麻烦就是所有美国东西都透过海湾运送的话，按照我这种计算的话呢，它成本大幅度升高。这个做法其实是非常可怕的，为什么呢？因为美国是一个贸易大国，它绝大多数产品80%以上，超过80%以上，全部都透过海洋进来的。美国的各东西两岸都是大港口。然后第三个的话呢，对于未来的话，未来的结果是非常非常难过，因为美国要经过一段时间的阵痛期，最后的话呢，要逼着川普不得不承认。美国的造船业是完蛋的，绝对没有希望的。为什么？因为美国的劳工太贵，美国的这个工作技术上来讲不行。另外，美国靠发外贸也很久，这个事情等于是说句良心话，一点都没有开玩笑。这个等于是对全世界的贸易进行大战啊！啊，这种情况下的结果，我想唯一的结果是，所有的贸易的国家各地往来非常频繁，唯独不能去美国。如果他要严格执行的话。最后结果我猜是不了了之了，那怎么可能搞成这个样子呢？不可思议的。好，对，所以很快的，就是在10月14号，川普说这个政策会正式的上路，到时候我们看看是不是真的成真。不止这一件事情会害到美国，还会害到全球的航运业，甚至全球的贸易都会受到严重的冲击。当然了，美国消费者首当其冲，他们现在消费者信心已经降到了数个月来的最低，从可以说是5个月来的新低。尤其有看到的是，接下来哪一些商品会大幅的增加它的金额呢？包括衣服，包括了自行车、冰箱、洗碗机、笔电会全面的缺货，再加上涨价。我们来看到一些具体的数字。首先，消费者的这个9月消费品。均价已经年增了4.2%，创下7个月来新高。秋冬的衣服接下来还会预估大涨7.3%，清洁用品、毛巾到大型的家电等等，最高涨幅9%。电子产品也会受到影响6.4%。CNBC 估算了每个家庭每月多得喷出$270。共和党议员批川普啊，你的经济民族主义已经被你的政治给自杀了。干哥怎么看？对，我跟你讲哈。你想，你看最后那句，美国家庭平均每月多喷$270，平均对不对？我有个亲戚就住在旧金山，他真的，他上个月去沃尔玛，他出来的时候他说，哎，我怎么算算，好像我买的东西每个月都是很固定的哈，好像多了1万块台币啊，还用台币来计价，你知道？算得很准，算得很准，这多少？$300。哎，我每个月都要买这些东西啊，那。结果呢？因为那一定是民生消耗品嘛。结果呢？他现在发现说，哎，多了300块，他是不是以后都要这样多下去？那这样怎么受得了？所以说，他是因为就是说，在3人之家，她跟她老公跟一个小孩子。如果说是一个3人之家，一个月平均要多1万，那我请问你，要更大的家庭啊，要多多少？而现在最重要的就是说，因为川普的政策，每个月要多1万，那一年多12万台币，你去算算看人民币是多少？说它有29种软商品，就你刚才讲的衣服啊、配件啊、吊饰啊，就是家里面要挂的那些东西啊。这种软商品其中有11种涨价。那硬商品呢？硬商品我跟你讲，首当其冲的，美国人最喜欢骑脚踏车，跟台湾人一样，脚踏车啦，光脚踏车跟洗衣机2种叫做硬商品啊，马上涨，而且涨幅大概在5%到8%左右。天哪，这个太多了啊！所以其中有就是说这个软商品里面，大概硬商品有18种里面有12种，也就是有2/3要涨价。然后在很多就是说那个财经专家他们都在算这个账，说这个账如果算到明年底的话，美国中产阶级绝对吃不消。你知道为什么？就像我刚才讲那个数字，因为那个数字只会再加大，不会变小。所以现在好事多他的经理他就说，我们现在把那些什么玩具啊，那个卖的不好的东西啊，
那我们就把它放在那个仓库里面去了。那现在我们要改放什么？改放三温暖用的精油，高价品，我们才能够创造利润。但问题是你高价品是不是因为他把那些东西撤了，然后换成高价品，那些高价品有一定的折扣，想这样子来刺激买气，可是它的成本还是转嫁到什么消费者的身上。联准会主席鲍尔他也就已经讲了，他说一般来讲的话，消费者是负担30%到40%的成本，可是将来他就不敢说了。为什么？因为现在大概是进口商跟那个零售商，他们承担了差不多60%左右，也就2/3以上的那个关税成本。但以后他一定会转嫁给消费者，消费者慢慢他就会增加这一些成本支出。那听说我刚才也跟那个大千也聊天，他说在美国好莱坞拍的电影现在要就是说不在美国拍要征100%的关税。他们说现在他们已经真的，他们连去加拿大拍都不行，为什么？因为川普也会找到你加拿大头上来，那怎么办？那就是不在美国市场上映吗？那这样怎么可以呢？对不对？所以说现在对于电影艺术工业，还有包括明星，他现在用 AI 就可以生成了，所以到现在为止，我看好莱坞的流行行业、流行艺术也在面临很大的关卡，这些都是关税贸易战所引发连带的影响效应。我觉得像这一场战打下去的话，对美国的中产阶级老百姓的影响是最大的，而且现在影响还看不出来，它有停止的一天。恐怕我觉得川普你应该要好好去思考说，普遍的物价上涨对于美国人而言，它是一个好事吗？还是说等到你把关税的钱都收进来的时候，你一定都会补贴给一般的老百姓呢？尤其像有一种东西叫什么食物券，美国有这种很奇怪的东西叫食物券，快要发不出来了，你就知道它很严重了。对，好，一连串的这个经济上面的影响，其实现在呢，芝加哥的联储总裁也出来警告了，现在美国正在发生的叫做停滞性的通膨，包括消费者信心已经快速的下滑，进口成本失控，还有就业放缓等等。委员怎么看这个商船战？接下来对于川普，对于整个美国的影响？我觉得川普真的好棒。真是让我们值得我们好好的给他拥戴跟赞叹。就是美国只要有了川普，美国其实就不需要敌人啦。那么川普这一次的这个港口费的征收，他当然是希望提升这个美国的造船业哦。但是各位知道，造船业要提升，它不是一朝一夕的。美国造船业没落是从什么时候开始？是从雷根政府时代开始的。它取消了一些相关的补贴，政府重点的扶持，所以造船业开始没落了。所以没落是一个很长时间的过程，你同样的你要把它拉抬起来，也不是一朝一夕磕一个港口费就可以搞定的。我只给大家几个数据哦，2025年中国大陆军舰的数量已经超过400艘，美国的军舰只有不到300艘，美国法律规定的法定的标准是355艘，所以各位知道美国现在军舰的数量还低于它的法定标准，因为造船造太慢。因为有的时候设计错误，因为有的时候没有办法下水，这个发生了很重大的瑕疵，所以它现在连军舰的数量都不够。然后呢，中国大陆现在造船能力是美国的232倍，232倍。中国大陆造232艘船，美国就造1艘船。然后光看去年中国大陆造船的完工量占全世界的55.7%，就是全世界有超过55%的船都是中国大陆造出来的。去年中国大陆新接的订单占了全世界74%，去年的订单有74%都握在中国大陆的手上，然后中国大陆所有累积的手持订单量占了63.1%。现在全世界排名前5大造船厂有4个都是中国大陆的，有4家都是中国大陆的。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你说美国在短时间之内就要拉抬起来，完全是做不到的。除了我刚才讲的，它技术开始在落后了。他的劳工的这个实力也开始这个不行了，你根本找不到合格的劳工，你更不要讲成本喽。我给大家一个数字哦，美国现在造1艘船哦，它的成本如果是3.33亿货轮，3.33亿的货柜轮美金哦，那么中国大陆只需要花5500万美金就可以造出来了，所以它是1/6的钱，它就可以造出同样的1艘船了。所以那你想说美国拿什么来竞争呢？你说靠港口费。好，我们回过头来看港口费好了。刚才大家都算过那个港口费，你说停靠一次付150万美金，
大家算一下这个造船成本好吗？3.33亿跟5500万，如果你是船商，你大概也宁愿想办法去付一点这个港口费，你都不需要花这么贵的钱来造船呢。更何况这个船造下去，不知道到猴年马月才能拿到你那艘船。所以当今天川普科了港口费，会有什么结果？当然第一个，羊毛出在羊身上，涨价。你说美国现在有没有通膨的压力？当然有啊！刚才干哥已经讲了，我们有多少朋友在美国，他们已经反映过多少次了。美国现在物价高到吓死你了，但是还没有到底哦，因为呢，川普又压着 Fed 要它降息。对，各位知道，一旦降息就是加剧通膨哦。所以现在 Fed 在降息，你在征收港口费，你就最后逼得把这些货物的价格再往上推高哦。通膨是一件很可怕的事，通膨一旦推高要收回来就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更何况停滞性通膨在总体经济学里头来说，等于是判了一个国家死刑了。就哪个国家得了停滞性通膨，这个国家就等着像日本一样失落20-30年哦，都不要再回来了。那第二种发生的可能是什么呢？那船商又不笨，那我干脆就把这个船停在墨西哥跟这个加拿大就好啦，我在那里的港口卸货啊。于是美国的港口工人就没有工作喽，码头工人没有工作做了，然后呢，卡车司机也没有工作做了，这就造成美国另外一重的问题。所以川普想要用这种方法来解决美国造船工业现在这种低迷的气氛哦，希望能够拉抬美国造船工业的能力。事实上是不但达不到任何的效果，反而会重创美国自己的经济啊！所以我才说，我们真的要感谢川普。好，谢谢委员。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线。好，接下来我们要来看到美国的内战，现在火药再升级了吗？我们赶快要来看到川普最新放话，他要来引用暴乱法，直接派遣国民兵进驻到他的城市里面去。华邮是这样子形容的，他说这个暴乱法呢是美国100年历史的一个法律，当时就是白宫可以被视为是手上的这种核弹级的武器，几乎给了总统无限的权利，他可以做任何的事情，只要川普一句话，他其实是不需要经过法律的认可，或者是经过州长的认可，军队他说了算，就可以进驻到各个城市去。所以呢，根据这一个法律，我们来看到一共是有3种开大决的方式，这是川普自己提出来的。第一个，暴乱法可以怎么做实行？我们来看到第1条，也就是地方只要撑不住，州长、州议会自己开口，就可以请总统派兵来镇压，这是第1点。第2点是总统可以完全不甩州政府，自己决定到底要不要出兵。第3个是川普自己认定，如果有人权被剥夺，或者是司法被挡，他就能够名正言顺的把军队开进到城市里面去，等于给了总统无限的权利。目前我们可以看到，实质上在美国已经有5个地方、5个城市是川普已经动手的了，3个是民主党的大本营，波特兰、芝加哥跟洛杉矶。这3个城市都通通跳出来反对跳脚，但是川普照样做下去。另外就是另外2个地方，一个是孟菲斯，一个是华盛顿特区，他们是选择配合川普。有人形容现在美国内部根本就已经算是发生内战了吧？委员怎么看？这到底是要治安上面的整治，还是就是政治内斗要治民主党的？委员怎么看？这几年我一直很关心好莱坞的电影，就像刚才干哥讲的，好莱坞的状况。各位知道去年好莱坞有部片子2024年叫做《美国内战》。那么去年呢，为什么我很关心这些电影的原因？是因为那些电影有很多是我们在做的，那我们当然关心这个票房。就去年很讶异的是，我就想说，去年票房好的片子到底是哪一些片子呢？我们拍了很多片子但是票房都不是反映的很理想。可是《美国内战》这部片子去年的票房非常好，出奇的好。我就是因为听到了这个我们的同仁告诉我之后呢，我就认真的去看了一下《美国内战》这部片子。那这部片子其实它拍的并不是很商业它并不是让大家想的说真的什么战争片，它其实拍的有一点像乌托邦式的这种角度在陈述一件事。有看。我在看那部片子的时候，我心里就在暗骂说：这怎么可能发生的事情嘛？这种片子怎么会有人要看呢？美国怎么可能会打内战？怎么会有什么佛州联盟、西部联盟，然后联手攻进华府嘛？怎么会发生这种事？我那时候一点压根都不信但是没有想到，令人赞叹的川普实现了这件事情。所以好莱坞的这个剧本大概川普也看了不少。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看到这一次川普跟赫格塞斯
把他全球800个将领招回来的时候，然后那时候我相信这800个将领是以为川普要宣布重大的战略目标了，打仗了。然后呢，到底是要介入了俄乌战争这个驰援欧洲，还是要打算在这个西太平洋部署更多的这个军事实力啊？结果不是啊，他把枪口对内，说真正要用到你们的地方是在纽约、芝加哥、旧金山、这个洛杉矶。太了不起了，你知道吗？我无法想象，就是说美国怎么会有出现一个这么了不起的总统川普哦？那么你更不要讲说赫格塞斯了哦，他讲了那些所有军人的标准之后，我都觉得他是不是为了善意的劝川普减肥？因为如果将领都要有这种标准，川普自己就应该要减肥了哦。那么川普以后就少喝点可乐，少吃点披萨、汉堡，可能比较实际一点。但是我要回过头来讲，在川普的内心里哦，他其实想的就是这个。他真的是一个很始终如一的人哦，你不要以为他昨天晚上睡觉忽然想到，然后决定干这件事。他在2013年，2013年他在他社群媒体上就已经贴文讲了什么？他说：“我认为美国的军队就应该驻守在芝加哥，而不是驻守在叙利亚。”2013年他就已经是这样想了。你更不要想他最近在讲什么。他说：“最近芝加哥即将要明白为什么我要改成战争部了。”太了不起了，你知道吗？当时川普要改成战争部的时候，我记得国际好多政治评论学者说，这就代表美国要把手伸到海外了，川普可能要放弃孤立主义了，他要介入这个地缘政治的冲突了，所以他改叫战争部。就后来我们终于搞清楚了，事实真相是他为了吓一下芝加哥，他是为了要让芝加哥知道说为什么要改成战争部。所以美国改成战争部，原来不是为了国外，原来不是为了国际，原来不是为了维护正义，原来是为了处理他内部的问题。所以如果照川普这样搞下去，你说美国有没有可能打内战哦？他如果真的这样搞下去，不是没有可能的原因，是因为川普又帮了内战，再推进了另外一步，他大量的推动了拥枪权呐。就你知道，在台湾要打内战不容易，台湾在打内战的话，你看可能要找黑道去找一点枪支来，才能打个内战，否则大家就只能拿棍棒啊，拿菜刀上街头了。可是美国打内战很容易啊，因为美国家家户户那个拥枪权，很多人一家就有好多支枪了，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会不会发生，没有人知道。可是川普如果继续玩火下去，真的极有可能，所以我才觉得才妙。川普说他要得诺贝尔和平奖，我先不要讲他国外搞的那些各式各样的大小战争了，光是发动内战这件事情，如果川普可以得诺贝尔和平奖，我觉得我也有资格被提名得诺贝尔和平奖。我也有资格，我家巷口卖欧阿蜜说的阿嬷都可以得了，跟你说。好，我们现在看到这个宛如是电影这个美国内战真实上演，那枪口直接是朝内，其实不只是枪口朝内而已，现在呢，可能连美军自己的薪水都会拿不到，发不出来，那甚至是公务员的薪水也都会发不出来。这时候，川普则是把这个错误都指在民主党的身上，他认为说政府关门是跟你们有关系的，并且他形容民主党是这样说的，他说你们根本就是神风特工队在做自杀的一个行动。他甚至放话说，这个关门结束之后，不是所有人都能够拿回薪水，因为有些人不值得被照顾哦。那外界也分析了这样子的一个政府关门的僵局，可能会到10月15号军人发薪日之前解决，因为美国现在130万的美军总不能都拿不到薪水吧？接下来美国会不会一步步的走向深渊？华刚哥怎么看？好，你说哈，我跟你讲，他讲的那个话，你仔细去听啊。川普说，政府关门结束以后，不是所有的员工都可以得到薪水补偿。也就是说，现在因为政府已经停摆两个礼拜了，对不对？但是呢，要特别法案通过之后，还是可以补偿给你们欠的薪水。啊，联邦的员工都知道，你知道大概有多少人受影响？75万人，这么多人，在这段时间，川普在耍什么诡计？他要裁掉里面20万，你永远不用回来了。这就是他这句话的意思。不会所有的员工得到薪水补偿，因为我们决定让你滚，让你走，让你回去。那我们会照顾我们的人，但是有一些人是真的不值得被照顾。这句话又是什么意思？我们用另外一种方式处理他们，就是让再次把你之前，就是我刚才所讲的，他讲的话这样绕来绕去，都是只有一个目标，就要照他的意思来做。所以说，你们民主党啊，变成神风特工队，我觉得真正的神风特工队应该是川普自己吧，他才是神风特工队 ，Kamikaze， 他才是那种自杀飞机，一头撞向什么？一头撞向这个华府的纪念碑上面。他今天到底在做些什么？他说，
白宫的人事管理局已经讲了啊，就是说2019年所通过的政府雇员公平待遇法案的精神，跟川普现在所讲的话完全抵触，完全抵触。为什么？因为你不能够说等到将来特别法案的预算拨款下来之后，我会给你们这些暂时领不到薪水的联邦员工补偿，可是有一些人他们会拿不到，那你跟联邦的精神就抵触了，这可以打联邦诉讼的，对不对？所以美国现在我觉得，他们现在政府部门关了哈，连美国总统的那个脑袋也暂时关闭了，他讲的话我们都不太听得懂。然后还有最重要的就是说，他又讲了，他说民主党现在根本就是一个没有智商的党啊，像裴洛西，他到底在干什么？他竟然直接去质疑什么？曾经当过这个就反对党的这个众议院的党魁，他说你现在到底在干什么啊？你有没有在参与讨论啊？啊，我觉得你裴洛西你的功用已经，虽然他现在只是一般的众议员，但是他说你看像这么有名的众议员，民主党现在根本就没有在好好的用他到底在做什么？他也提不出什么法案。还有最重要的是，我们民主党不需要跟你们共和党在国会有更多的谘商。当然，他最后所没有讲出来的话就是说，他既然要节省数十亿，他认为瞌睡灯就是拜登啊，他叫他瞌睡灯啊，瞌睡灯。他说瞌睡灯以前他浪费的这些公帑，终于在我的任内，我重新回到白宫的任内之后，把它给省下来的，这是我最大的政绩。所以，川普他的逻辑跟一般的人是不一样。但所以说，我们现在看到说，如果联邦的军队拿不到钱的话，有多达130万名军人会受到影响。坦白讲一句，谁的钱都可以欠。对，老师钱可以欠，然后联邦员工的政府员工的钱都可以欠。黄石公园管理员的员工的那个钱可以欠，反正熊出没没有人去抓就对了。对，但是呢，军人不能欠。对，为什么？因为万一欠了闹起军事这个内讧的话，我们受不了，所以可能在14号以后会有转圜的余地。那我们也想真正看看川普强人，你真的是有没有怕到？有怕到的话，你赶快让政府恢复正常的运作吧。我们拭目以待。好，一边是美国自己内部乱成一锅粥，那另外一方面，当然了，川普还是很坚持，他还是说我就是要必须拿下诺贝尔和平奖。那他还公开放话说呢，如果我拿不到，这对于美国来说就是一个奇耻大辱，并且呢，他在这个联合国大会上面宣扬说自己总共解决了7场的战争。好，我们来分析一下这7场战争呢，有几场我们认真看了一下，其实跟川普也没有太大的关系，包括柬埔寨跟泰国当时爆发的这个战争，还有这个印巴战争，甚至是以伊战争等等这些比较小型的战争。但是如果我们来看大型的战争，美国其实都是默许的，而且是这个战争正在进行中，逐渐的扩大当中。这包括了俄乌战争，甚至是以哈战争等等，更不要提美军当时轰炸伊朗，甚至介入在委内瑞拉，在最近又发生了一连串的贸易战等等，掀起的全球波澜。难怪现在诺贝尔委员会的这些官员说他们很想要请假，因为感觉压力真的太大了。胡锡进也讽刺说，要是奖落到其他人的手中，这个川普是会找你算账的。苑老师怎么看？他该得奖吗？这个是我本年度听过最好玩的笑话啊！我跟大家稍微讲讲，这个笑话其实非常多啊。首先第一个的话呢，这个川普讲他的停止了7场战争是9月份的时候在联合国讲的，他一个人终止了7场战争，他终止方式是用羞辱的方式，就是比如说柬埔寨跟泰国啊，你们跟美国都有生意来往，对不对？把你们通通加关税加了300%，结果他们都不敢了，就不敢打下去了。这是他认为他停止了。但实际上的话呢，现在目前国内刚刚大家讲了很多嘛，什么芝加哥啦、波特兰啊，什么洛杉矶什么，就派部队啊打内战什么，这个很多。就现在的话呢，委内瑞拉莫名其妙就是为了消除这个贩毒分子，搞了一个那个海底下的一个核能潜艇舰，还把那委内瑞拉干掉几艘船，死掉了10几个人啊！就是自己的话呢，这是第一点了。然后第二个的话呢，就我真的觉得很好笑，问到了所有的人。
啊，问到了挪威准备颁发这个诺贝尔和平奖的人，所有的人啊，大家都会觉得说，啊，以他的这种威胁的话呢，每个人都觉得说他还是不该得。要我们问我们3个人的话，他也是不该得。他怎么根本就是莫名其妙提出这种理由，然后对美国构成奇耻大辱。美国已经有了他就奇耻大辱了，还什么需要奇耻大辱，对不对？他就不给他。然后第3点的话，美国一定丢脸丢定了。为什么？因为2025年的诺贝尔和平奖在1月31号就已经登记截止了，他根本没有入围啊，就根本没有这回事儿。啊，然后呢，胡锡进讲的话是故意挖苦他啊，希望我跟你讲，大陆所有的想要替大陆做事的啊，爱国的人的话，都是希望川普能够永远连任，这样子会把美国搞垮的。我跟你讲，哎，因为他在这种情况下，所有他们问到的所有的人都会觉得说，大家对于川普自己的口出狂言啊，说自己终止了很多战争，我们要算一下嘛，这个俄乌之间的冲突，没有他在阿拉斯加搞那次，不会打成今天这个样子啊。对，普京看到这个弱咖就猛干，那以色列的话从头到尾，你知道美国从这1个月内的话呢，已经这个我觉得11次的这个条款要他们停火，美国都完全对啊，这个安理会完全不同意啊。所以你在这种情况下，你凭什么得诺贝尔和平奖呢？我今天在上课的时候还特别强调，就是有了川普以后，我们整个哲学里面的伦理学的教科书都要改写，你知道吗？好，谢谢老师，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线。好，中国大陆跟伊朗的关系在升温，而且在这个经贸上面，甚至在军事里面有许多的合作吗？加强合作吗？今天我们一起来做关心，这是来自于《华尔街日报》的最新爆料。他说，北京现在正在暗中操作一个神秘的小金库，这间小金库叫做初心的融资机构，专门就是替中国大陆跟伊朗之间做这个石油换它的基建的相关的交易。也就是说，伊朗卖给中国大陆石油，中国大陆帮伊朗做基础建设，彼此这样子做一个合作。但是呢，爆点就是在说，现在其实都查不到这一间公司刚刚说的初心，那也就是说这是一个幽灵般的金融通道，但是每个月它可以承接非常大的金额，达到数亿美元的一个资金进入到伊朗去。那《华尔街日报》在这边也特别讲说，是这个资金是怎么运作的呢？首先就是中国的买家先把钱打进到初心这间公司，初心再把资金交给伊朗承包工程的在当地的中国企业。那这些基建的背后就会有中国信保这间公司来做保驾护航。那到底是不是抹黑中国，还是有可能存在这样子的一个小金库？干哥怎么看？哎呀，《华尔街日报》，你要先发这个文章之前，要跟 CIA 先谈一谈嘛，对不对？去印证你的这个消息来源对还是不对。这家公司叫初心啊，就是说华尔街他们的编辑已经查出来了，就是说哦，每个月会存入不是数千美元，是数亿美元到初心的他的国际账户里面，再由这个账户再转给伊朗的相关单位，都不是由政府出面啊，都不是由。听清楚，这些绝对不能由政府来出面，就好像我们现在常讲的，为什么中国能够突破重围，还是可以拿到 H20的晶片啊？那你说你洗产地嘛？啊，这不是从新加坡的公司，就是从马来西亚的公司，让中国的那个相关的企业能够拿到先进的晶片。所以现在你说你查到这家公司叫初心。但是初心它到底扮演什么角色？你绝对查不到，不可能让你查得到。这也叫什么？这也叫一部分的战略准备。为什么？因为跟伊朗购入石油，中国来帮伊朗来这个强化基础建设的目标，甚至也有可能用这个北斗系统来取代 GPS 系统，这个都是有可能的。那中国每个月都在做这样的事情。老实讲一句，它一定是在台面底下，那个属于什么？那个属于谍报片的层次，属于什么？属于国家最高机密的运行。所以我觉得《华尔街日报》你没有经过很好的验证之后，说初心公司很可能就是在做中国跟伊朗之间以石油换基建的这个桥梁，你的调查报告还不够深入，因为为什么？这是最难查出来的一块，而我也相信中国有的是本事，
可以拿到伊朗的这个好的石油跟好的条件，只是这些台面下的进行，我们都不会知道真相。如果是说是真的话，那中国大陆就拿这些石油做一个战略上的准备。那岳老师又怎么看？我相信这个事情是真的，但是我也相信《华尔街日报》的报道是错误的，是误导的。啊，为什么呢？因为呢，这个事情呢要做的话呢，实在是好处多多。而且伊朗这么多年长期下来的话呢，讲话很狠，他的底气在哪里？啊，伊朗的总统叫佩泽西昂扬，伊朗是非常奇怪的，伊朗是一个比较倾向美国，他的老百姓比较倾向美国国家，他们的高层呢，宗教领袖是非常反对美国的。那伊朗的话呢，没有任何东西，唯一有东西就是伊朗石油。我坦白讲，伊朗跟沙烏地阿拉伯他们地是连在一起。这石油田就在那边啊，不是你挖就是我挖啊。那么要不挖白不挖，所以说大陆一定会想到挖伊朗的原油。这个实际上伊朗确实很丰富的，伊朗人到现在为止，他们经济很惨，但是呢惨是惨，但是能够生存下去，而且还能够发展出自己的各式各样的武器，是什么原因？大家要想一下。但是《华尔街日报》说就要嫁罪嫁祸给中国，就出现了一个三不五时会出现这种莫名其妙的报道，只是它太合理了。伊朗不可能坐以待毙啊，伊朗的话呢，表面上是说跟俄罗斯好，实际上的话呢，它的武器的进口的或是基建，尤其是基建啊，因为最近的消息的话，伊朗现在要把他们的浓缩铀的话呢，要往下再挖30公尺，要到达了一个100公尺的地方，在地底下，那由谁来负责呢？那当然是由会盖基建的人来负责嘛。想也知道啊。对，如果这个交易是真的话，那中伊之间其实不管是在经济或者是在军事上面，彼此都有一个非常大的提升。等一下同样的问题也请教委员。那另外一方面，在另外一件事情就是伊朗除了给中国大陆它的石油之外，我们也要来看到它现在或许还可以得到的就是北斗卫星。原因是因为呢，伊朗的航天研究所的所长最近他亲口承认的一件事情，他说在以伊战争里面，当时他们使用的是 GPS， 但是他发现 GPS 有很多的问题，常常会受到干扰，那伊朗的行动就会受到巨大的挑战。所以呢，他们现在跟这个北京磋商之后，已经预计了最快只要1到2年的时间就能够引进大陆的北斗卫星来全面取代 GPS。那如果真的拿到，对于伊朗在军事上面的优势跟战略的优势又会是什么？等一下2个问题，请教委员。对，我先讲一下这个支付系统哦，就是这个支付系统一定不存在哦。那么大家可以想当然尔，如果没有这件事，它不存在；如果有这件事，它也不会存在。那它如果存在了，就让你西方国家找到了把柄了。所以这个支付系统是你完全就像哈利波特里，就是你看不见的魔法部在那里哦，它就在做一个顺畅的运作。那当然，我看了一下这个相关的资讯，它的这个运作是相当丝滑无痕的哦，就是也相当的合理。我想刚才干哥跟岳老师都提到了嘛，伊朗不可能坐以待毙啊，他总要把他东西卖出去。那对中国大陆来说，我为什么要管你美国的这么多的相关的莫名其妙的规定呢？我能够买到便宜的石油，我当然先买了。不要说中国大陆买了。我坦白跟各位讲，这个当时在禁运这个俄罗斯石油，当时要施加相关的一些制裁的时候，连台湾也被美国指证说你们也去偷偷买了哦，台湾也有可能去偷偷买啊，因为这个油经过转了好几手之后，台湾真的中油知道你这个油是不是从俄罗斯来的吗？你根本不会知道的。所以在这个过程里头，对中国大陆来讲，它透过这个支付系统，用基础建设的这些相关的零件、零组件，或者是相关的这些工程建设经费来换石油。这是相当合理的，而且中间找不到任何的这个金流的过程，所以我觉得这个如果是真的是一个存在，就是事实上如果真的有这个看不见的支付系统的话，这个支付系统的设计是相当精密的哦，就完全在这个过程当中，其实不管华尔街这个日报要怎么叫了哦，就叫得再大声，你找不到就是找不到嘛哦，你只能怀疑哦，那到底要怎么样来证明？没有任何人可以证明的。但是我认为，其实这对中国大陆来说，当然是一个好的状况。我能够买到便宜的石油，我能够结交一个新的盟友哦，那么我能够增加我的全球影响力，对他来说是何乐而不为呢？那你更不要讲说他最近这个伊朗向中国大陆求援，说希望能够也用北斗3号的系统哦。我简单的跟大家讲一下北斗系统跟 GPS 的差别在哪里，差别在精度哦，就精准度哦。那么 GPS 的精准度大概在5公尺到10公尺之间哦，就5到10公尺。可是北斗卫星系统的这个精度在至少是5公尺，那么在很多地方它的精度可以到2公尺到3公尺，所以各位就可以了解说精度上其实就已经有很大的差别了。特别是中国大陆的北斗这个系统，它从北斗1号、北斗2号到现在北斗3号哦，
它的北斗3号，它从1号当时只有3颗卫星，它到北斗3号的时候，它已经有30颗卫星在地球上空了，包含20颗地球的中原轨道的卫星，包含3颗地球的同步轨道卫星，包含3颗地球的静止轨道卫星，它总共有30颗卫星在太空中，所以当然北斗3号的卫星系统，它在定位上，目前为止看起来是远远超过 GPS 的，那这也不意外。这对于伊朗来说，如果你是伊朗你看到美国是怎么修理你的，你看到西方国家是怎么修理你的，你还会相信西方的 GPS 技术吗？你难道不会怕说你仰赖它的 GPS 技术，到真的要打仗的时候，忽然你的 GPS 技术失灵了吗？所以我觉得不只是像 GPS 像这种定位系统之外，包含像未来我们可以看得到的。就是美国不喜欢的国家，或者可能被美国不喜欢的国家，未来都会尽一切的可能，去把它国内所有对美国跟西方国家依赖的科技也好、军事装备也好，全面的做置换。而中国大陆当然是一个他们最好的选择啊。好，谢谢委员，谢谢大家，谢谢老师们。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线。接下来我们要来关心的是，中国大陆正在备战吗？我们今天从几个线索来特别做解读。首先，第一个来自于路透社的爆料，北京现在正在疯狂秘密的加速它的战略储油的工程哦，尤其是今明2年，路透社特别报道了，中国大陆将会增加它的储油，尤其在2年之内增加11座的地下储油库，这个量到底有多少？大约是2680万平方公尺，达到了1.69亿桶的一个容量，等于是接下来中国的2周进口的油量了。那事实上，不只是在今明2年做了这个增加油量的动作，其实从2020到2024年之间，大陆就已经悄悄的多囤进了2亿桶的石油，这是第一个。那么根据了解，这一些会被纳入这个国家备战的计划里面，全部是由中石化等国企一起来做打造的，这是第一个迹象。第二个事情是能源之外，还会有在科技上的准备，这是来自于中国大陆的大莫大公司最新亮相他们的货柜蜂群无人机的技术。根据了解，这个无人机的技术，等一下我们会看画面哦，只要按下一个按钮，600多架的无人机就会瞬间的一起出击，整齐的飞向他们指定的航线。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现场的最新画面。好，这个就是我们看到在中国大陆，它的无人机有一次呢可以用这个蜂群战术，一次出动了600多架的无人机。其实这家公司在今年的7月份才靠1万多架的无人机做展演，创下了金氏世界纪录。那大家在看说未来是否可能在战争期间转为军用，当然了备受关注。另外一方面，我们今天也会来特别看到的是中俄之间是否他们的关系越来越紧密。加深了同盟一起来做备战呢？俄罗斯的外长最新他也直呛说，接下来你中国就说吧，你需要多少石油，我们就会给你多少。甚至呢，美日澳在举行军演的时候，这是今年6月份，中俄也就立刻举行了海上的联合演习。俄罗斯媒体也这边做了一个评论说，中国的备战不只是在军事上面，其实在经济跟金融上已经准备好了跟美国来做对抗，包括人民币国际化，2024年全球贸易占比已经达到了30%。再来就是对美国的企业做反制，针对了15家的美企拉进了出口的管制名单当中。这15家企业其实是跟五角大厦做无人机有关系的。最后在矿产上面，中国大陆限制它的矿产的出口，国际的替价格暴涨了2600%。节目一开始，请教苑老师怎么看？是认为中国大陆是有在备战吗？那中俄结盟能不能接下来跟美日澳一起来做对抗？我分成3点来讲啊，因为我经常到四川去成都跟重庆啊，我一直心里有一个问题啊，因为我对于重庆，就是我家里在20次大战期间的时候，就中日抗战的时候，我家里因为我外祖父的关系，我们山东人叫我姥爷啊，我姥爷就是黄埔3期就已经住在重庆了哈。那么这个重庆作为陪都，只要建设一集中在四川，我坦白讲，就是有备战的准备。
因为这个大家心里心知肚明啊，就是说因为我们3个人都不是四川人，但是我们心里都明白，只要四川一有建设发展的话，这个就做好了备战的准备，一定要做这个准备。而且实际上的情况，我们所讲的消息里面讲的都是笑得很高兴，但是基本上疯子多了。这个世界已经够乱了。那个对大陆来讲的话呢，而且现在世界上有一个共识，就是说现在这个乱局的话，不到中国参战是不会停下来的。这个我们心里都有感觉，因为我93阅兵，我自己有去看，我自己感觉到说，中国本身找一个适当的时机要出了，所以这个要出手的时候，我跟你讲，备油还是一个比较外行的。你知道吗？这个在做打仗准备的时候，我是到了福州的高新区，看到那个无人机在察打一体的时候，他们有讲说要备血浆大陆在打仗之前要先备血浆，因为要把所有的受伤的士兵都要救回来，血浆是非常重要的，不是说受了伤以后就死在那边的。然后野战医院什么的话呢，各式各样的话呢，我觉得要备血浆，而且那个血浆是透过无人机来运送。你刚刚讲的大莫大的话呢，我跟你讲实际上我跟大家强调一个概念，这无人机其实就是装了炸弹的一个飞行器了。无人机的目的就是炸弹，大家只看到无人机构成画画，一下女神出来了，一下什么耶稣出来了，这个都是假的了。实际上它就是一下子这个大莫大的话呢，是上万架的无人机带了上万个炸弹，就本身来讲的话，战争要结束了。那另外的话呢，俄罗斯跟中国的话呢，大家要了解俄罗斯的原油、俄罗斯的油所产生的量、价钱各方面来讲，它现在的话呢，欧洲要背个它，美国要背个它，美国跟他抢生意，它只能够卖给中国，所以说他才会讲这种话。原来俄罗斯对于供给中国无限制的能源是有迟疑的，是有考量的，不会那么大方的。但这次为什么要供给呢？就是实际上的情况，就是目前到这种情况，俄罗斯没有选择。俄罗斯没有选择的，包含在这种情况下，俄罗斯在没有选择的情况下，又要面对自己未来的发展，所以他把这个能源先给大陆。像比如说天然气，一来就30亿的立方公尺，为什么要这么大量？就是要确保自己的销路。同样一个问题，那请教委员，就中国囤油、囤矿、推无人机这些动作是在备战吗？那包括有俄罗斯的角色也加进来。对啊，就如同刚才苑老师讲的嘛，我觉得这些年我们接收到的很多讯息，其实这些讯息都会让我们很忧心因为这些讯息听起来都不是代表和平的迹象。那你更不要讲说，如果你今天是习近平，你坐在中南海里头，你眼看着美国的步步进逼，你眼看着美国的这些盟友在这边虎视眈眈，我相信任何一个国家领导人在那个时刻都会下定决心说，我们可以和，但是我们要准备战我们不可能放弃未来会发生战争的准备所以其实，在过去这段时间，我们看到太多的迹象都可以看得出来，中国大陆一直在准备这个应付一场战争。我不要讲他发动一场战争，因为也许这场战争不是中国大陆发动的，是他不得不被逼着必须要应对一场战争了。那除了刚才我们讲的像囤油、囤血浆、做很多相关的这个战备工作之外，其实从去年到今年这么长的一段时间，中国大陆一直在减持美债啊。他在全面的减持美债，全面的在购买黄金。当然，我可以把它解释成为说，他减持美债、购买黄金是正常的资本操作因为他最后在这个过程当中证明他是对的。他的金价从他去年买的时候到现在已经上看4200块美元了。去年他买的时候，人家还笑他说美债可以拿利息啊，你干嘛把美债卖掉去买一个没有利息的黄金呢？可是现在看起来他的选择是对的。但是通常会有做减持美债跟增持黄金的国家，其实另外一个角度来看，他就是在做准备战争了。因为一旦战争之后，他在外面的外汇存底可能都会被冻结啊，所以他有什么必要把他的外汇存底送给人家呢？他当然在这个时候要做一个这个调整的动作。那我觉得你说中俄结盟能不能对抗美日澳？其实中俄本来是没结盟的，就是被美国推在一起的。所以你现在中俄结盟之后，美日澳绝对不会是对手我不要讲别的，你光算一下核子弹的数量就好了，好吗？就是光俄罗斯加上中国大陆的核弹，大概就已经超过美国跟他西方盟友全部加起来都没有他们多。那更不要讲说军事装备、军事力量跟战斗的这个能力了。因为美国就算了，日本、澳洲算什么呢？我不是看不起他们，他们真的不算什么就是日本跟澳洲没有什么太多的战力的。所以你说美日澳，不要说美日澳了，美日韩澳纽加上菲律宾，通通给你加上去了。那么在西太平洋恐怕都不是中俄的对手，所以我们当然不希望看到战争的发生。但是我说过，这场战争会不会发生的关键，真的不是北京政府。那么在南海要不要发生战争，是握在美国跟菲律宾的手上。就如果今天这两组人马闲着没事干，真的很想打一场，我相信中国大陆一定会奉陪到底。但是对台湾来说，对其他的这个人民来说，就是一个天大地大、莫名其妙的灾难
对，所以这场战争是否发生，这个当然了，台湾永远都是这里面的一颗非常重要的棋子。那就在此刻，赖清德总统也说了，因为针对这个川普，他说他想要角逐诺贝尔和平奖，他说，如果川普能够逼习近平彻底放弃武力犯台，他就必然是和平奖的得主，这是来自于赖清德最新说法。另外呢，我们来看到美方也有针对台湾给了2个警告，第一个，这是美国的防部准印太官员警告台湾必须大刀阔斧的改革，必须从训练、动员到军民整合上面都做好加强。第二件事情，他们认为说台湾的军费支出应该要飙到 GDP 的10%，这是来自于美国国防部助理部长提名人的最新回应。台湾接下来的角色是否被推上在军备跟这个军费上面的火线？干哥，我真不知道他是不是活在我们的时空里面讲的话。这个人叫 John Liu， 是美国国防部助理部长的提名人，他是华裔的。他说必须要达到台湾每年 GDP 的10%，才足以支撑这个地区的安全。你知道2026年我们台湾终于达到了川普要求的5%的超过一半，3.32%。你知道花了多少钱吗？9400亿台币，我们就只讲1兆就好了。那大家就想，3%多是1兆台币。John Liu 他说要10%，那是多少钱？那叫3兆台币。3兆台币已经可能要接近我们整个中央政府总预算了。那你干脆把整个中央政府的总预算通通拿去，因为可能这个对岸的朋友们不太了解我们这个新台币。我现在很简单讲，就是说，就要把整个国家的国民生产1年的毛额，通通拿去买美国武器就对了。那人民吃什么？吃番薯签吗？吃地瓜吗？对不对？所以这个人他竟然要来参加那个美国国防部的助理部长的候选人那你觉得这个人到底有没有念书？我是不知道。我只觉得说，如果说台湾搞到那个地步的话，你现在我在这边直接讲，我们就是因为买了那个由美国主导却不能下潜的海鲲号，已经搞了几百亿台币了，光一个不成功的已经搞了几百亿台币，卖给我们的 F-16，到现在没有一架看得到影子，钱已经给了。那我想请问你，什么时候我们才能够拿到东西啊？那你 John Liu 你现在讲的你要兑现什么？好像没有人在跟你对谈，你就可以大放厥词，是不是？所以我今天真的要说一句实在话，要达到 GDP 的10%，那你是要把台湾推向台海的火线边缘吗？你也不够格了。今天坦白讲一句，我觉得今天说句实在话，那个川普他说我可以得4、5次的诺贝尔和平奖啊，但是挪威还真的有点怕他，为什么？你知道和平奖的那个颁奖委员会是由挪威议会指派的，但挪威议会也受到这个国际形势的这个就是说掣肘嘛，对不对？还有点怕川普，就是说你不给我和平奖，那我可以告诉你，我就又用关税来对付你，对，是对付得了的，你知道？所以环环相扣。今年岳老师讲的，今年排不上，明年排得上，又来了但是明年排上我不会告诉你，因为审议过程50年之后才能够解密，50年以后我们才会知道说这里面有没有什么密室交易、不可告人的细节在里面。说，既然有一个国防部长的助理部长提名人叫台湾用3兆这个台币去做1整年的国防预算，我觉得他